内卷的本质，庄子早就给了答案。凌晨2点的写字楼还在亮灯，不是因为有紧急项目，而是同事都没走。明明月薪8000，却要精通 PS、剪辑、编程、数据分析，就为了在裁员名单里往后排。报了12个考证班，考到最后都忘了为什么要考，只知道别人都在考。你是不是也这样，困在越努力越焦虑的怪圈里，越卷越累，越累越迷茫？我们总以为内卷是当代人的专属困境，是互联网时代的产物，是竞争加剧的必然结果。但翻开庄子才发现，2000多年前，这位通透的智者早就把内卷的本质说透了，还给我们留下了2套破局的思维模型。今天我们不谈空洞的鸡汤，只聊能直接落地的生存智慧，用庄子的无用之用和庖丁解牛撕开内卷的伪装，找到属于自己的从容之路。内卷的陷阱，把有用逼成无用，把自己活成工具。先问大家一个问题，你每天忙到脚不沾地的工作，有多少是必须做，又有多少是别人都在做？我见过一个做新媒体的朋友，为了追求数据，每天写3篇推文，剪5条短视频，还要运营4个社交账号。他的办公桌永远堆着没拆封的专业书，手机里存着几10个爆款模板，但半年下来，不仅账号没做起来，还因为过度透支住进了医院。他说，我不敢停啊，身边的同行都这么拼，我一些就被淘汰了。这就是内卷最可怕的地方，它让我们陷入无意义的竞争，把有用的努力硬生生熬成了无用的消耗。就像一群人在电影院里看电影，前排的人站起来了，后排的人只能跟着站起来，最后所有人都站着看完了整场电影。明明大家都付出了更多的努力，却没有任何人得到更好的体验。而庄子早在《人间世》里就写下了一个寓言，道破了这种困境的本质。南伯子綦到商丘游玩，看到一棵巨大的栗树，这棵树大到可以遮蔽上千头牛，树干粗到几十人都合抱不过来，树梢高过山顶，10几丈高的树枝才能开始分枝。但奇怪的是，路过的木匠们都对他视而不见，根本不把他当成良材。南伯子綦不解，问木匠为什么不砍这棵树。木匠说，这棵树没用啊，用它做船会沉，做棺材会腐烂，做家具会开裂，做门窗会流枝，根本派不上任何用场。可正是因为无用这棵栗树，才能躲过被砍伐的命运，活了上千年，长成了参天大树，成为了人们敬仰的神树。庄子最后说，人皆知有用之用，而莫知无用之用也。这句话放在今天，简直就是为内卷中的我们量身定做的清醒剂。我们总在追逐别人定义的有用，名校学历、光鲜职位、房车存款，却忘了问自己，这些有用真的是我需要的吗？为了这些有用，我牺牲了健康、时间、热爱，到底值不值得？内卷的本质就是所有人都挤在同一条有用的赛道上，互相踩踏，最终耗尽所有能量。而庄子告诉我们的第一套破局思维，就是跳出有用的单一评价体系，找到自己的无用之用。我认识一个90后女孩，大学毕业后没有像同学一样挤大厂，而是选择回家乡做手工皮具。身边的人都觉得她没用好好的名牌大学毕业生，放着高薪工作不做，去做没前途的小手艺。但她没有被外界的声音影响，每天专注于打磨手艺，研究设计，把传统纹样和现代审美结合起来。3年后，她的手工皮具因为独特的设计和精湛的工艺，在网上火了起来，不仅开了自己的工作室，还带动了家乡10几个妇女就业。她说，我不想跟别人比谁挣得多，谁职位高，我就想把一件小事做好，这种专注和踏实，让我比在大厂内卷的时候更快乐，也更有价值感。这个女孩的选择，就是对无用之用最好的诠释。所谓无用，不是真的没用，而是不被世俗的成功标准绑架，找到自己的核心优势，在别人忽视的领域里深耕。就像那棵栗树，不做建房的栋梁，却能成为遮天蔽日的神树，用另一种方式实现自己的价值。在职场中，这种思维同样适用。
你不必非要和同事比谁加班更晚，谁会的技能更多，而是要找到自己的不可替代性。比如，别人都在拼执行的时候，你可以深耕行业洞察，成为团队里的战略大脑；别人都在抢热门项目的时候，你可以专注于打磨细节，成为某个细分领域的专家。记住，内卷的赛道上永远没有赢家，但在无用之用的天地里，你可以活得从容又强大。2. 内卷的解药，像庖丁解牛一样，找到人生的顺势而为。如果说无用之用是让我们换一条赛道，那庄子的庖丁解牛就是教我们在现有赛道上用最低的消耗实现最高的效率。内卷中的我们常常陷入蛮干的误区，老板布置一个任务，不管3721，先加班加点做起来，遇到问题第一反应就是硬扛，为了达成目标不惜牺牲休息时间，透支身体健康。就像那些不懂技巧的厨子，解牛的时候只会用蛮力，结果不仅牛骨很难解开，还会把刀刃弄钝，最后越干越累，效率越来越低。而庖丁解牛的故事恰恰给我们展示了一种不费力的成功。庖丁为梁惠王解牛，手之所处，肩之所以，足之所履，膝之所期，虚然象然，奏刀豁然，莫不中音。梁惠王惊叹不已，问他为什么能做到如此熟练。庖丁回答说，我刚开始解牛的时候看到的是整头牛，3年之后我看到的就不是整头牛了，而是牛的骨骼缝隙和肌肉纹理。现在我不用眼睛看，只靠感觉就能知道牛的结构，顺着骨骼的缝隙下刀，从来不会碰到骨头，所以我的刀刃用了19年，还像新的一样锋利。庖丁解牛的核心不是蛮力，而是顺势而为，看清事物的本质和规律，找到问题的关键节点，用最小的代价达成目标。这正是内卷中我们最需要的思维方式，不要和规律对抗，不要和自己较劲，找到属于自己的人生纹理。我有一个做互联网运营的朋友，曾经也是内卷的重度受害者。为了完成 KPI， 他每天要写5篇软文，发10条朋友圈，还要对接20个达人，忙得焦头烂额，可效果却越来越差。后来他看到了庖丁解牛的故事，突然醒悟过来，他开始停止盲目的忙碌，花了1周时间分析数据，哪些内容的转化率最高，哪些达人的粉丝最精准，用户的核心需求是什么。经过分析，他发现自己之前做的很多工作都是无用功，比如那些没有针对性的软文，虽然数量多，但没人看；那些不匹配的达人，虽然对接的多，但转化差。找到问题的纹理了之后，他调整了工作方式，不再追求数量，而是专注于高质量的内容创作，每周只写2篇深度软文，但每一篇都精准命中用户需求，不再盲目对接达人，而是筛选出3个和产品高度匹配的达人进行深度合作。结果他的 KPI 不仅完成了，还超额了 20%， 而且每天下班时间从晚上10点提前到了6点，整个人状态好了很多。他说，以前总觉得内卷就是要比别人更努力，现在才明白，真正的努力是精准努力，顺着规律做事，比蛮干有效得多。在职场中，很多人都陷入了忙碌等于努力的误区，以为只要加班够久，做的事情够多，就一定会有回报。但实际上，内卷的赛道上，忙碌只是一种自我感动，只有找准规律，精准发力，才能跳出越忙越穷，越穷越忙的怪圈。就像庖丁解牛，不是不用力，而是把力气用在刀刃上；不是不努力，而是让努力符合事物的本质规律。你不必和同事比谁加班更晚，而是要比谁的工作效率更高；你不必和别人比谁会的技能更多，而是要比谁的核心技能更精湛；你不必和所有人挤在同一条赛道上，而是要找到自己的人生纹理，顺势而为。3. 另一种成功，不做内卷的牺牲品，要做自己的主宰。在这个人人都想成功的时代，我们被太多的标准绑架，要有房有车，要有高薪工作，要有体面的社会地位。为了达到这些标准，我们拼命内卷，把自己活成了赚钱的机器，工作的工具，却忘了问自己，这真的是我想要的生活吗？庄子在《修水》中说，
夏虫不可语冰，井蛙不可语海。意思是，夏天的虫子永远不会知道冬天的冰是什么样的，井底的青蛙永远不会知道大海的广阔。内卷中的我们，就像夏虫和井蛙，被局限在单一的成功标准里，以为只有一条路可以走，却不知道外面还有更广阔的天地。我认识一个退休的老教授，一辈子都在大学教古典文学。他没有赚很多钱，也没有很高的职位，但他每天读书、写字，和学生交流，过得充实又快乐。有人问他：“你一辈子只做一件事，不觉得遗憾吗？”他笑着说：“我做的是自己喜欢的事，看着学生们成长，看着传统文化被传承，这就是我心中的成功。”这位老教授的人生，就是庄子所倡导的逍遥游，不被世俗的标准绑架，不被外界的声音干扰，按照自己的节奏生活，实现自己的价值。这种成功无关名利，无关地位，只关乎内心的平静和充实。在这个内卷加剧的时代，我们更需要重新定义成功。成功不是比别人更有钱、更有权，而是找到自己的热爱，实现自己的价值。成功不是活成别人期待的样子，而是活成自己喜欢的样子。成功不是在内卷的赛道上耗尽所有，而是在自己的天地里从容绽放。你可以选择不加班，把时间留给家人和热爱；你可以选择不考那么多证，专注于打磨自己的核心技能；你可以选择不挤大厂，找一份压力小、能平衡生活的工作；你甚至可以选择暂时放慢脚步，去旅行，去读书，去思考自己真正想要的是什么。所谓的内卷，不过是别人画的一个圈，如果你不愿意跳进去，谁也不能把你困在里面。庄子告诉我们：智人无己，神人无功，圣人无名。真正的智者不会被自我、功利、名声所束缚，而是会超越这些外在的东西，找到内心的自由和安宁。当你不再和别人比，而是和自己比；当你不再追求世俗的成功，而是追求内心的平静；当你不再盲目忙碌，而是精准发力，你会发现内卷根本困不住你，因为你已经找到了属于自己的人生道路。庄子的智慧不是让我们逃避现实，而是让我们在复杂的世界里保持一份清醒和从容；不是让我们放弃努力，而是让我们用更智慧的方式努力。愿我们都能跳出内卷的陷阱，用无用之用找到自己的独特价值，用庖丁解牛的智慧精准发力，活成自己喜欢的样子，实现属于自己的成功。最后，想问大家一个问题：你心中的成功是什么样子的？是高薪的工作，还是自由的生活？是别人的认可，还是自己的快乐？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答案，让我们一起交流，一起跳出内卷，活出自在人生。